8点吗？可以。我自己的观点是觉得学生会要越来越好，是取决在投票率，不是在我的得票率。对，所以投票率跟得票率是不一样的东西，不一样的事情。不好意思，因为你这次是同额竞选，所以投票率等于得票率。不见得，因为会有反对票。因为会有人反对你嘛，这当然是正确的。不过通常一个人选举在正常的政治选举当中，不同意的人都不会出来，因为由你看你这次的政治发表会，由3届来看的话，你看很常见的人越来越少，已经低于第1届，而且和第2届由选举投票数，第1届1700多票，第2届剩1100，那如果你这一届的1000票都拿不到的话，那学生会那不是越来越在走下坡了吗？我先做回答的部分，那我们学生还有一些意见哦。我觉得，当然我还是在重申，就是我们希望借由这一次的，就是选委会的法规的立场，就算我做出竞选承诺，这个承诺是高于法律在做竞选承诺，还是在破坏法律的制度的层面，我想我自己觉得。这个是在破坏法律制度的层面，我自己觉得，那各位也可以去做想法的部分哦。所以在基于这样的立场之下，还是说我不会做这样的竞选承诺，那还是呼吁各位同学踊跃出来投票，不管是赞成票也好，反对票也好，如果你赞成我，或者是说赞成我们的政见，或者说信任我，可以把学生会做得更好，那也请大家出来投票。如果大家觉得不行，没关系，投下反对票也行。但是不管再怎么样，我觉得投票率才是决定学生会未来的走向，而不是我这一届个人的得票率。那所以我必须要切割来看，投票率是不等于得票率的。对，投票率是不等于得票率，就算是在同额竞选。那反对的声音为什么不出来选？为什么不出来投票呢？其实这个我也不知道，说实在我也很难去揣测别人的心思到底是什么。那这到底是因为可能那天下雨，还是那天我有课，那天有什么事情，或者是离投票离我太远的部分，那我们都可以之后来做讨论的部分。那回归到重点，我还是不会做这样子的竞选承诺，但是我也请拜托各位能够在5月8号当天到轿车地下1楼来做投票的动作。那这样子，我们学生会的代表性是取决于投票率，而不是所谓的得票数。如果明年我们是取决于得票数的话，那如果明年是不是候选人的得票数要到多少，才是能够当选的，是吧？你不觉得这样子是越来越好，而不是越来越差吗？如果你规定自己的投票底线的话，就是得票底线的话，其实这样子是越来越好。因为会长本身，其实你这次的竞选活动有点默默无闻，除了在 Facebook 上面有发表讯息之外，就很少出来看到你有在出来跑。所以给我的感觉啦，因为我当初出来选第1届的时候，我是到处跑，对不对？因为我两个还在宿舍问嘛，就很明显的我并没有遇到你出来讲解你的政策，在大众面前，除了在 Facebook 上面之外，所以让我有点笃定，感觉上你好像赢定了，因为借由这次的现行法规，所以我们才会提出诉求。如果你拿到1000票的话，请你放弃就任机会，这没有违反法规哦，你一样当选，可是你是自己放弃就任机会，而进行重选跟补选。我了解你的就是这个意思的部分，但是基本上我不先行做这个样子的承诺，好吗？我先不先行做这样子的承诺，可以吗？好，谢谢。我们学生还有什么问题？还有哪一位？没有了是吗？那来，各位同学请。我想要请问一下，那个你对于校园这么多建筑物，然后绿地越来越少，然后我也觉得对植物还有一些
生物的这些光环好像都不够，请问你有没有什么看法？好，那这有关校园规划的部分对于绿地越来越少，其实这个我是觉得学校应该要保留适合绿地的部分。那当然，我在去年以及前年看到，应该是去年看到的有关校务在规划的委员会，我们的里面的校园内校本部的草地，看来只会越来越少。看来，但当然中庭花园会不会动？其他的部分，包括学生活动中心改建，是不是只有这样子的规模，还是会再扩大？那这部分，当然我们希望校园能够保留一些绿地，包括我们的操场，对不对？希望能够保留一些绿地，但是这也是我们在政见上面所要诉求的。我们在校园规划，应该是说一些委员会上面是没有学生代表的。在没有学生代表的情况下，我们的意见管道只能从校长信箱进去。可是，其实有一些委员会，其实连校长都不在那个委员会上面。对，那其实我自己个人是觉得，我们校园当然是最好是有点像公园，其实像现在的样子还算可以接受。如果再少的话，其实就不太能接受。对，那我们要怎么样去停止有关，或者是说能够在校园内的开发，能够做一些草地上的或者是绿地上的一些规划。其实我们是希望说，我们先透过经由委员会的部分，有学生代表进入委员会，然后我们同时也收集民意，应该说学生的意见，看要怎么样去处理这个部分。对，那我这个人是觉得说，其实目前现在的规划还算可以接受，我自己觉得，当然我不知道各位的感受，我自己觉得还算可以接受，但是也不希望说再将绿地减少的部分。谢谢。那个，我想要问问看我们的副会长，以后未来的副会长有没有什么对学生会的看法？对学生会的看法，或者是有什么期许，对自己的期许之类的？原则上我会想要就是在学生部分，对，因为其实就是在去年的时候，就是学校教授那边电梯就是有关过人的，然后我是被关的那一个，然后我当时就会觉得，我们那时候按那些就是电梯里面的按钮，那些全部都没有用，然后完全就是打电话给教官，教官说，哦，这不关我们的事，然后打电话给警卫，过20分钟没有人来，然后那我们就会，所以我觉得，那如果说我们学生就是在安全上面我们都没有办法就是顾虑到的话，那我们以后就是在校园里面安全都没有办法，就是可以就是对，就是可以没有办法顾虑到自己的安全，然后那我们在学生会，那我们有什么样的办法可以让就是学校如果说在发生任何问题的时候，我们学生有没有办法可以立即的反应这样子？对，所以我会希望我们在学生权益的部分可以再加强一点。对，谢谢。我想请问一下，就是你当时候跟教官说我们关在电梯里，教官说不关我们的事的时候，等到你们出电梯了，有向学校申诉吗？我们有，就是那时候我就已经在学生会，然后我那时候有在我们自己的会议里面提出这个问题，然后其实事后是教官他们有在打电话给我们，然后说那你们出来了没有？这样子。多久之后才能？大概1个小时之后。1个小时，如果他不打电话是不能死的。对，那时候我们是就是还好，我们是卡在校舍7楼到8楼那一边，对，然后当时其实是网络还可以收得到，所以我们是用 Facebook 出去求救，因为我们电话通，但是我们不知道去哪里求救，然后后来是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反正就是电梯它就突然自己又运作了起来，对，然后之后是我们大概吃完饭，然后在快1-2个小时之后，教官才打电话来问我们说出来了没有。
还有最后5分钟的时间，那请还有问题的朋友就不要吝啬。来，这位同学请。没有问题，在现场工作的人也是我们的学校的一份子。来，请说。就是你们有个活动是什么就是学生会可以帮助什么毕联会办一个毕业晚会。那你们的预算是由你们学生会补助，那这样1、2、3年级他们也有付钱，那他们没有享受到这个权益的话怎么办 ？OK。对，这个部分我应该刚刚还要再多加一句话才是其实这个有关毕联会。协助毕业会有关办毕业晚会的部分，其实希望我是现在大3，明年大4的部分，我们大4缴会费的情况多少？如果大家其实同意说，我们也希望说来办理一个有关毕业晚会的部分。其实晚会的部分，我们现在形式还不限就是有可能不经意的里面有一些自己的 party， 其实也不错啊，对不对？那这个部分呢，我们看在收取会费的部分，其实大4缴会费，我自己觉得大4缴会费就是双重享受，一种是有关毕联会的部分，其实毕联会每年在学生活动中心的时候是拿都是5万，今年也是5万，但是大4缴费率从来不到5万，我必须要这样说，大4缴费率从来不到5万。那当然我们在如果说在经费可能我们大3以后大4在缴费情况没有这么多的情况下，当然这个晚会的部分我们是会考虑补办的。那办的话，希望是属于毕业生的部分。对，这样子，谢谢。